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跪的模样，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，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，爱你和我那么像缺口都一样。骑马黑马，这褴褛的披风，战马刹那，你最卑微的梦，致那黑夜中的无言与怒吼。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？师傅，到底什么是武术啊？武术是中华民族炎黄子孙的生存技能，是党的传统武学艺术的传承，伴随着中国历史与文明发展，它已经走过上千年的风雨历程了。哦，师傅，可是我还是不太明白啊。等你长大，你就明白了。